防护！快走，快走，不然都得死！走！哎，你就别进去，没人能会死的。碰不到我们的，你放心。别进去啊！ 有尸臭味。小子，你看这船都盖化了，礁石和船底都粘在一块了，看都看不清，还真像是明代的沉船啊！别研究了，外面都是海水，这里粘得太久很容易坍塌。抓紧行动吧。 这些袋子里的尸体都腐烂了，这些古人为什么要把这些尸体吊起来？你看这儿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是把尸体吊下来，收集这些尸液，来滋养这些植物。明代的航海图，怪不得这些尸体都烂成那样，可能是那个时候船员的。这些尸袋应该也是他们吊上去的。这上面还记录了一件怪事儿，是当时这艘船出海的时候，船员突然开始离奇死亡，死状都是浑身红疹溃烂而死。随着越来越多人死去，整艘船陷入了恐慌。怎么了，三叔？这船被水鬼缠上了，水鬼来了，你们沉入海底的人会困在海上，无法归乡，所以他们化作厉鬼回到船上找我们索命啊！三叔如何是好啊？把尸身都吊起来，把厉鬼困在尸身之内，靠了岸，怕他们好吃后葬。切记，尸身的脚万万不可接触甲板的。这些尸身上滴出了黑水，反而加剧了灾难的演化。应该是当年船上有人中了还魂草的毒，这些中毒的人身上沾染了还魂草的种子，而这些人死后，种子依附他们的尸体而生。还魂草喜欢阴暗潮湿的环境，刚好适合船舱。慢慢的，船上的还魂草爆发了，才会导致了全船人的悲剧。这些黑色的尸液里绝对有还魂草的种子，不然不会开出来这么多。这就是这艘船的精华，中毒而死的人的浓缩液。想怎么干？上面那帮孙子肯定想要这东西，哼，这么危险的玩意儿，怎么能让他留着祸害人间？来给你们消消毒。看起来你还挺享受的啊。是吗？这么明显吗？你们几个去那边帮忙，快去！是。副官，你怎么了？这儿怎么这么乱？您下令炸开礁洞，现在礁石已经炸开，有东西出来了，咱们的人伤亡惨重。您是被张海岩伤成这样的吗？谁？张海岩，就是您一生的宿敌。张海岩，师祖和我们这么多年的努力，绝不能让他们夺走。就算是死，我也要把那些种子拿回来给您。有人来了。
呀！销毁所有证据，一个也别放过！唯一的出口被他们堵住了。你是想借炸弹炸开船体，靠冲击波把我们冲进海里？疯了！叔叔们，看到我了。看到了。全部炸弹一起扔过去，炸死他们！没想到火力这么猛，不知道这破玩意能钻多少啊！想回下城吗？废话，当然想。那就好。什么意思？张海龙，我不想回下城。下城我没什么牵挂，你替我回去吧。小仔，你能不能不要再……张海强，你干嘛？傻仔，你疯了吗？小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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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说，我带你回家。那你有没有想过周围的人？你是爽了，
周围的人怎么办？想回下城吗？废话，当然想。我不想回下城，下城我没什么牵挂，你替我回去吧。张海霞，你干嘛？师傅，张海楼，你画什么呢？画眉鸟，像吗？张海霞，你的眉毛又是怎么回事？啊？眉毛洗了去。哦。这是你的本相。你的本相是蛇，蛇会吞噬一切。但这也不能怪你，还好你走了狗屎运，有张海霞在你身边，他会提醒你。听着没？对我好点儿。哎！救命！救命！师座，船半个月前从盘花海礁出发，今天刚刚到港。这是陈副官的亲笔信。师座敬启，漂泊10年，弟子幸不辱命，取得黄昏草的种子，完成您的嘱托。请师座务必小心海事督办府下属南部档案馆。属下在盘花海礁所遇之人，为档案馆探员张海岩。出令，黄昏草毒依然扩散，船镇士兵皆属感染，其他人已全部灭口。船上士兵断不可留，以绝后患。师座，陈副官的尸体已经僵硬，罐子取不下来。斧头干嘛用的？把手砍掉，把罐子取下来。南阳这个海事督办府下面的，叫做南部档案馆。你给我查清楚，好吧？查到之后如何处置？刚才信上说，
那人叫张海岩，他姓张。张家人，我终于找到你们了。把档案馆的人全部给我找出来，不管动用什么手段。师座，我之前已经去过各处调查过了，没有找到所谓的南部档案馆，但是我们抓到了一些人，疑似档案馆的成员，有人供出了一些线索。南部档案馆是专门调查奇闻异事的机构，它的前身出自一个古老的张姓家族。那个家族非常神秘，具有超越常人的力量。档案馆的最高领导者是馆长张海奇。张海奇，盘花海礁案，师爷的预言几乎应验，最后以2名探员重伤为结局，变成悬案。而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在他们养伤的过程中，南部档案馆霸龙洲分馆突然被通知暂停事务，所有人员就地解散，各自休整。张海楼一直尝试联系总部，但始终没有得到任何回复。档案馆的人都去哪儿了？怎么连师傅也没回应？岁月流转，盘花海礁案之后的3年间，南部档案馆各分部接连发生档案馆成员失踪事件。档案馆馆长张海奇一直在调查。Gantu Yasin, Yalamantu Sina. Landak, Masasi Dinata, the Dandani Bnani Hanila, Asolanke, Wisma Gantu TISM, Etuenaku, Unienam. Asgid Balawata.要杀档案馆的人。
你们是什么人？是谁出卖了档案馆？你不用知道，反正你也活不了。都不会让你们不清不楚的死去。还在琢磨这些东西呢。这些年，我找了很多跟黄昏草相近的植物，但后来发现，黄昏草最后一次出现是在明末的时候。这种草从根到种子全都有剧毒，我们能活下来，简直是奇迹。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还琢磨它有意义吗？怎么样？总部还是没有消息吗？不仅没消息，连响都不发了。你说档案馆不会解散了吧？如果解散了，你有什么打算吗？我觉得还是得尽快回下城找到师傅。要不是因为我，你早就可以回下城了。别跟我说这话。等回到下城之后找到师傅，他那么厉害，你这腿肯定能治好。就算治不好，不还有我呢吗？我给你养老送终。我的腿呢，是治不好了。总有一天，你要自己一个人行动。我不在你身边，没人会再盯着你。大不了我辞职呗。你那么厉害，辞职可惜了。厉害有什么用？把兄弟害成这样。其实你现在明白这些道理也不算晚的，你的路还很长，你要继续往前走了。你要说什么我听就是了。以后遇到事情的时候，千万要冷静，绝对不能冲动。多去想想周围的人会怎么样。知道了。对不起啊。看看这个，喜不喜欢？看报！看报！神秘毒物大量繁殖，剧场出现多人中毒死亡。小孩，我买份报。看报！看报！神秘毒物大量繁殖，剧场出现多人中毒死亡。来生意了，快！你看这个，是不是跟我想的一样？没钱了，你买这么多报纸干什么？我不是给你捡来一堆报纸了吗？虚城突发，离奇病症，形似蒲公英的，全身起大量红疹，伴有溃烂的现象，吸入后迅速死亡。黄昏草，3年了。从盘花海礁活下来的，除了那群军阀，就只有我们2个了。这些年我一直在查黄昏草的资料，但一直没有结果。现在它终于出现了，这帮人渣又出现了。他们到底想干嘛？
当年的邪神也是从军阀那儿来的，说不定这两件事也有关联。算了，档案馆都没了，我查个屁啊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南阳现在的屯船非常发达，每个码头每天都有上千人进出。如果真的是黄昏草，那么那些花蕊、花絮还有种子会被带到各地，它们都含有剧毒，会危及到普通百姓。虽然说很久没有发响了，但是档案馆还是有各地预警的职责。你也不想那些百姓受难吧？你要不去看看？哦，快去快回。小仔，到了，下车吧。在这等我会儿，我去给你拿个座儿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放心啊，他没中毒。我专门在城外守了3天，身上消毒啊、洗澡都处理过了。这种毒泥我都熟，如果要是中毒的话，3天之内肯定会出现溃烂。坐吧。张海娇，叫瞎叔。瞎叔，你给后辈取名字用平辈的字。师傅说了，流落海外的可以用海字辈儿，以示疏离漂泊。渴了吧？疏离漂泊。我叫张海霞，侠客的侠。他叫张海楼，楼宇的楼。小楼一夜听春雨，咸阳游侠多少年。这是一句诗吗？我让你给人家删。好。为了欢迎海娇，今天吃火锅。谢谢瞎叔。谢谢瞎叔。黄昏草最早就是在这3个村子同时爆发，而且这3个村子里，中毒的第1个人都是在7月的第1周搭乘从下城到巴莱的南安号。
下城的新闻我查过了，没有人中了黄昏草毒，也就是说，这3个人肯定是在船上中的毒。你可以再仔细看看这3个村子的位置，刚好平均分布在虚城。我觉得是有人故意在找到这3个人，让他们携带黄昏草毒，同时回到村子里，这样毒草蔓延的速度就能达到最快。如果这次的事也是当年挖黄昏草的军阀所为，那他们的人很可能就在南安号上。哎，既然现在所有线索都指向南安号，要不要上船查查？嗯。什么时候再靠岸？下周。南安号是开往下城的，你如果要去查岸，就一定要查全程，到了下城再下船。南安号的船票很贵，就算是底层单程票，我们的钱也只够买1张的，而且到时候你回来也得是1年以后了，对吗？这你就不用管了，我已经想过了，把这卖了，咱们就能买2张票一块回下城，而且还能以查案的方式回下城，绝对不算逃兵。卖档案馆，亏你想得出来啊！怎么了呢？你要不然干脆把我给卖了，好吧？大哥，这儿荒废3年了，都是身外之物，总得先替活人考虑吧。你回去查查俸禄为什么没有到，顺便看看师傅。如果南部档案馆没了，你就别回来了。给我发个电报，咱们就此别过。绝对不可能，说好一块回去的，我一个人回去多尴尬呀！而且钱是我们俩的，有你一份。我决定了，我不回去了。你替我回去，没必要陪我耗死在这儿。算了，我还是先查那3个村子吧。也许你说的对，这样咱俩都不用回下城了，挺好。海龙，你的路还很长，你要继续往前走了。等回到下城之后找到师傅，他那么厉害，你这腿肯定能治好。这么快就投诚了，也不想谁带你回来呢？夏叔说，你特别想回下城，心里有想做的事儿，很不容易，他很羡慕你。所以你们就要赶我走？你不是说，你把我带回来，就是要把夏叔当亲爹伺候吗？我会照顾好夏叔的，你可以放心离开。是张海霞叫你这么说的？这也是我自己的想法呀。以后就是我跟夏叔相依为命，我们会努力做生意，等存够了钱，就来下城和你团聚。你大可以放心离去，没你死不了的。张海霞，你这样有意思吗？你没死啊？
被踢出档案馆，你还有脸到这儿来？是我送你进大牢，还是你自己进去？不要轻举妄动。叫张瑞普先生，按辈分来，他还是师父的长辈。听说你们在查黄昏草的事情，我特意来帮忙。好久不见。平民高手，还真的是平民。张先生要打要杀随你，何必奚落我们呀？我是觉得你们精神可嘉，都穷成这样了，还跟着档案馆混。哦，其实你们第一次在那个盐碱湖下出现时，我就已经查到你们了，但我觉得你们两个的素质啊，死生抓不了我，所以没把你们灭了，免得南部档案馆换了几个靠谱的来。我在虚城不得安宁，结果不负众望，你们比我预期的还要无能。其实我们上次是去查协商案的，坑你只是顺带的。哦，对了，这次的黄昏草毒案，你们了解多少？不要浪费我时间，张海老。黄昏草已经几百年没出现过了，这次虚城突然爆发黄昏草，你却能在死尸堆里活着回来。据我所知，只有接触过黄昏草的人，才有可能在体内产生生物键屏障。你是怎么接触到的？你的这位兄弟因你残疾，你照顾到现在，是不是有些疲倦了？如果有个意外，比如我帮你杀了他，是不是你的人生就会轻松一些？既然你是档案馆的人，应该知道档案馆的规矩。南部档案馆的规矩向来是，不该说的话，即使至亲之人死在自己的面前，也不会说。你拿这个威胁我怎么成呢？人你留着吧，我告辞了。张瑞普，真是感人呐，羡慕。那我就可以逼供了。你回答我的问题，我现在开始往下捏碎他的脊椎骨，你晚回答1分钟，我就多捏碎一块。现在他说有感觉，7分钟之后，他除了脑袋能动，啊，对，
他应该只有脑袋能动了。黑困住了光，雾遮住了伤，命被绳索捆绑，梦一片荒凉，寻难觅的踪，追爆裂的风，忆当初的美梦有始无终，漫漫长夜点亮了灯，照亮走向彼岸的门，用力逆风而奔，以剑为盾，又何惧碎骨焚身？就算只身欲绝处离流浪，也不愿放弃希望。就算满身的荆棘又何妨？再痛也一如既往。就算被困在暗涌里逞强，燃尽了却留下光。终于看见晴朗，乘风破浪，不负勇往。就算只身欲绝处离流浪，也不愿放弃希望。就算满身的荆棘又何妨？再痛也一如既往。就算被困在暗涌里逞强，燃尽了却留下光。终于看见晴朗，乘风破